兄弟姐妹们，大家安好。愿上帝大大的赐福于我们，给予我们一个平静的心，也让我们明白他的话语。我们感恩，因为最近我们刚刚庆祝了耶稣受难节，这节日代表耶稣已经达成他降世所要做的任务，就是做我们的代罪羔羊。耶稣的死也展现了他对我们无私和无条件的大爱。耶稣复活节呢，也代表了耶稣战胜了死亡，打败了魔鬼，给我们希望，让我们这些信他的信徒可以跟随他的道路，走他的道路，也会得到永生。你们欢喜吗？哈利路亚。我现在要讲一个见证。5年前，我碰到一位老顾客，他是一位老医生，他来我的办公室叫我呢帮他做一些手续。我们把手续做完好了呢，我们就开始聊天。他就开始讲呢，他已经快80岁，现在呢在帮忙做一些慈善的工作。我就好奇地问他做了些什么，他说呢他帮忙基督教会呢去贫穷的国家帮助那些有需要的难民。我当时呢是一个40多岁的男人，我感觉到很惭愧。我也是一个信徒，碰到一个呢要80岁的老医生，不言退休，也要去贫困的国家帮忙呢在这个世上有需要的兄弟姐妹，给他们免费的药物，给他们免费的看病，传播我们主耶稣无私的爱。我们就这样提起，慢慢聊啊聊啊，就提起耶稣降世为我们受难，他也为我们被侮辱，被辱骂，为了我们他也被出卖。犹大呢为了30个银币就出卖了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也把耶稣交给了敌人，活捉起来，全部的信徒呢，跟随他的人全部都离他而去，他要孤孤单单走这个受苦的道路。耶稣呢，也被定罪，他们找不到任何理由去定耶稣的罪，所以呢，他们就给了耶稣一个莫须有理由的罪，就是不用理由就可以定他罪。他们也要定耶稣死罪。他呢，我们的主耶稣也被他所爱的罪人叫喊，钉死他，钉死他。他也被罗马兵大打，打到不成人形，打到呢也很难认他的脸，打到骨头破裂，也把有刺的王冠压在他的头上，让他流血不止，满脸鲜血，脱了他的衣服，穿上朱红的袍子，戏弄耶稣为犹太人的大王，一边笑他，一边吐他口水，一边拿木杖打他的头，戏弄他。戏弄够本了，他们开心了，他们就赶快把耶稣穿回原来的衣服，带他出去一个地方，要把他钉在十字架上。我们也要记得，在我们的主耶稣还没被比拉多州长钉死罪的时候，比拉多已经叫兵士把耶稣鞭打39鞭，这个不是普通的皮鞭呢，因为上方呢，那个皮鞭的上方呢有铁刺。我看过纪录片，以前罗马王国呢怎么去折磨他们的犯人呢？这个就是其中一个行刑，他们一鞭一拖，一鞭一拖，把全部那犯人的身体的肉呢也被拖出来，说
全部受个行刑的罪人犯人呢，他们的身体呢，经过了他们的这个鞭刑，都会变成血肉模糊，流血不止。不过我们的耶稣基督为了我们沉默的承受着39鞭，被打成不成人形，流血不止，鞭刑了最沉重的39鞭，血肉模糊，他还被命令背着自己的十字架去哥哥他这个地方，被钉在十字架上，继续的被折磨。我们的主耶稣从来没有想过投降，也没有要放弃的念头。皮拉多要放过他，耶稣也没有回应他的问话，因为他就是那沉默的代罪羔羊。皮拉多要用巴拉巴这个强盗，这个盗贼兑换耶稣，但是那些犹太人选择了盗贼巴拉巴，他们选择罪恶，他们不要他们的救世主，他们当时眼睛已经瞎了。耶稣流血过多，已经无力背着十字架到终点哥哥他那个地方。罗马兵看到路人西蒙，也赶快叫西蒙背这个十字架跟随住耶稣。兄弟姐妹们，今天我们要问我们自己，我们背着耶稣的十字架了吗？路克福音23篇第32节至34节，又有两个犯罪的人和耶稣同带来处死，到了一个地方，就叫哥哥他的地方，就在那里呢，罗马兵把耶稣钉在十字架上，也钉了这两位犯罪的人，一个在耶稣的左边，一个在耶稣的右边。当下耶稣还为要谋杀折磨他的人祈祷，他向天父说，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兵丁呢，也像发野这样赶快呢平分耶稣的衣服，这就是他们的乐趣，折磨人的乐趣。那衣服根本不值钱，不过他们只是要玩弄，也要开心，折磨人的乐趣。很多人呢也开始讥笑耶稣，他们都说你那是基督啊，神选的，你可以救自己啊，你那是犹太人的王啊，你可以救自己啊。最糟糕的是，其中一个犯人在耶稣的左边或者是右边的其中一个犯人要死的时候啊，他也被钉在十字架上，要死的时候他也要讥笑耶稣，他说，你不是基督吗？你可以救自己啊，也可以救我们。不过呢，另外一个犯人呢责骂这个讥笑耶稣的罪人，他说，你既是一样受刑的，还不怕神吗？我们是应该的，因为我们所受的与我们所做的相称。但是这个人没有，他在讲耶稣没有做过一件不好的事。他也对耶稣说，耶稣啊，你的国降临的时候，求你纪念我。耶稣对他说，我实在告诉你，今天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了。耶稣认识这位罪人，耶稣永远无私的爱，在被钉在十字架上承受着那些痛苦，极端的痛苦疼痛，他也记得还有一个人需要被得救，这就是那犯人，为他说话的那位犯人。
那犯人呢，也成为第一个我们主耶稣带去他的天国的灵魂，多么美好，多么美好。有人曾经问耶稣，耶稣啊，耶稣啊，很多人都说你爱世人，那你爱我多少呢？耶稣没有出声，沉默的把他的双手敞开，钉在十字架上，就为他也为我们而死，把他的血流着洗清我们的罪，这就是耶稣的爱。兄弟姐妹们，我也相信你们听过这段福音所讲耶稣受难已经很多次了，但是我们要明白啊，为什么我们的主耶稣这么坚持，他为什么那么强硬要为我们走这条不归路，这条死路，就是福建人讲的死路，麦加死路。有人讲为什么他们那么多事，那么给薄、我们没有叫他为我们而死，没有叫他们救我们。也有人说啊，耶稣好好一个人，好好过日子啦，好好过生活啦，为什么要走死路？如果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有这些人的想法，无关事啊，就是新加坡人讲没差吧、那我们就真的要遭殃了，真的假了了。不过呢，我们的主耶稣呢，他爱我们，他不可以没差我们啊，不管我们啊，他没有放弃，他坚持要走完这个不归路，为我们而死啊。兄弟姐妹们，我们也应该像耶稣基督这样，不可以放弃我们身边的人，我们的家人，我们的朋友，我们的同事，我们的邻居啊，包括我们的敌人啊。因为我们的主耶稣呢，他说过，我们要一心一意爱我们的真神，我们唯一的真神啊，我们也要爱我们的邻居啊，我们的邻居包括了我们的敌人啊。兄弟姐妹们，我现在呢要请求你们和我们一起努力。我们的教会呢有很多这种传单，我们的牧师和他的团队都写了很美妙的传单，这传单叫做无条件的爱，就是耶稣无条件的爱。我以前的教会啊都很少找到这种传单，我现在呢要鼓励你们到教会拿起这些传单，分派给你们身边的人，你们的家人，你们的朋友，你们的同事，还有你们不喜欢的人，你也可以给他们，他们需要这个机会认识我们主耶稣，也让他们被我们的主耶稣的爱感动。大家一起努力加油，我们大家一起来祈祷。我们慈爱的天父，我们今天向你祈祷，也向你忏悔，我们很多的时候都以为我们被救了那就好了，我们的家人得救了那就好了，我们也不管我们身边的邻居，也没有认识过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我们今天忏悔，我们不要再自私自利了，我们应该向世人，我们身边的人分享我们的主耶稣的爱，我们天父的恩典。天父啊，我们今天向你祈求，给我们有耶稣基督那般的精神，那不放弃和坚持的精神，把他的福音和您的恩典传播给我们所有身边的人，让他们和他们的家人都有机会认识你，认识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也让他们被你的爱有所感动，也让他们接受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为他们的救主，他们的君王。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字，我们的君王的名字，阿们，阿们，阿们。感谢主耶稣基督，阿们。